港，啊，因为咱台湾古早是一六二户，一户二六三万港，啊，六港是苏州的那个陆地啊，一当最高纪录，咱台湾苏州陆地是梅花鹿的陆地十万呢。哦，迄阵日本的武士。哦，德川家康、家光以后，日本的武士因是战场哦，因佩戴有诶口面拢有一束，迄落做玉佩。恁也知即捌看到毋捌？高中诶迄落，因咧第二部啊，盔甲，啊，织田信长恁阵咧，织田信长恁迄阵，因咧武士拢配饰拢有，迄落做玉佩迄落。因个装饰，啊，迄叫鸡仔地图片有啥物关系？吼、哦，我真是江南区的嘉南平人，拢是梅花鹿，看、哦、拢、啊。对，迄阵拢梅花鹿的。啊，但迄阵因为要输出鹿皮，唯一的港口鹿港。哦。啊，人文、地文、甲水文三种，拢会造就一个所在的繁荣。哦，鹿港就是安尼来的，对。啊，鹿港就是安尼。哦，拢伫遐拍，拍落啊，拢为遐做。遐足侪人拢汇聚伫遐嘛，啊，所以老爷、老爷、晚辈，迄拢是官啦，古早是官啦，管老爷。嗯，是。哦，啊，若要讲了久的时候，大家都平民化啦，就较有钱的。哦，老，迄落做老爷，佮佮年岁较侪，佮叫老爷。哦哦，其实共样，拢做有钱。哦。啊，老爷囝做王位啦。哦，老爷囝。哦，伊若生五个囝，就讲家拢做王位。王位。哦。拢有钱诶，迄个产几啊百家诶啊，拢做迄钱开面囝诶，王位囝诶后代，人讲伊生九个人，啊，第九叫做九侠。哦、原來咱家有一个古梦想，所以那伊那叫有钱哦，没有。但是既然有自己想哈，我们舍身取义时，那就想，对，代表要白呀，哦，要死。啊，王威啊，叫伊阿霞，阿霞来做好个啊，来有钱个，阿霞囝，王威囝啊，啊，去遮来咧，甲你分，古早咧话讲，阿霞囝，阿霞官，一个人日扛一个官，啊，阿霞官，啊，个有啥物话来分一个，有衫有饭啊，有食来分一个，两个讲阿霞官，阿霞官，阿霞那是好个。原味的饼，哦，啊，高味就高价，老饼也三代好不过三代，对啊，对啊，啊，好不，哎呀，就好不过三代，啊，富不过三代，啊，这样无啊，这么富，过好几代啊，就因为安怎样呢？这么富家，咱要培植因子孙的实力，像古人种因子孤东亮。到留学美国，怎会栽培？怎会？现在算第四代啊，咩？家庭教师真要请十个，加请十个也不要紧，加顾这个囝，所以无可能富不过三代。古早无这种想法啦，啊，就老爷存一寡钱给囝，田园厝地一堆，啊，就忙啊。那搁一个奉献甲娶嘞，酒楼伊啊，交情伊啊，就。第三代就料理啊！啊，所以这好食好料，拢为着港遐来的对。啊，怎啊？这就是从原味老爷因咧食米，吼吼，猪肚，吼鸭鸡。迄阵咱古早人，咱民国早个六年三十几年，要食鸡就爱拜拜啊，鱼糕。嘿啊，普渡较有啊。对啊，普渡较有鸡通食。过年啊。啊，迄阵因六港迄阵真富足啊，鸡。啊，这必啊，这拢食这必存的是，真好的物件，对不对？啊，食食这，你敢知影？人家查甫囡仔，食剩的，咧收倒，咧收倒啦，哈。咧收迄个原味，迄个老人食过，迄个做倒来这必鸡，啊，迄个就是食剩的，几多，啊拢。更贵在物件，本来是讲公费价对啊。无，咪两更贵的，因食顿那种更贵的。哦，更贵的。啊，尤其迄落咖啡价，迄鸡啦吼，啊，比吼啊，甲猪肚这更另外更。
啊，等于说发现到，哦，安尼只要煞比像咱的杂菜安尼，佮比你食比较好食。哦。哦，煞种感觉拢是一项足好的料理安尼，啊，都袂用发明讲。对啊，比较比。嘿，啊，迄过程那种。几多的嫩？安尼唔只鸡还鸡，啊几多还几多？几多还几多？一只不能。安尼唔多只多只去捡捡者，然后发明起来。无，那是人家的，人家是下人啦。哦，无白开啊，无白开，拢土人嘛。长江啊，长江，啊几多好财呀？好财，多财生囝，查甫的，啊只啊生查某的。两个鸡抓生，鸡还是多财啦。双关财啊，跳得顶。美国的南北战争安尼啦，乌人黑农的鸡也是黑农啦。哦。啊，啊，就互互因跳做做送做堆安尼就对了。啊，即马跳跳的够。因遐下人跳跳，感觉讲，哦，啊，即味安尼个也更加好食。啊，尾啊，佮掺中药啊，对。哎，啊，本来有南中药。哦，本来就有南中药。啊，就肉味就即味演变落来，变做鸡啊。啊，要有做不多很多层的做法，因为各自的花啊、嫩度拢无同，拢做做了啊，甲是有两种讲法，但较大部分的讲法是讲安尼啦，比做处理过半熟料、独独沾沾的料的是更多地道来滴，啊，地道哪有处理啊？放入去猪肚，放入去鸡内底，鸡的巴肚内底。哦。啊，鸡的巴肚内，鸡较细只，猪肚较大。哎，迄阵建的猪肚一定拢大个猪肚，今安尼嘛。哦。加到去大猪肚内底。哦。搁加油草、绿绿瓜露，搁来炖。哦。炖炖的。等于大猪肚内底落土鸡啊，土鸡巴搁落个鸡啊内底。哎。哎，就煮个猪肉鸡啊，就去坑，去坑没了就汗尿油炒，过来炖，把它三个包起来安尼。啊，这个是鸡啊，鸡啊，猪肚皮。啊，你要香粉也可以啊，你这个猪肚较细，鸡啊大只，真的，啊，还是煮更加猪肚啊，这猪肚更加鸡啊。啊，鸡啊，咱你前面的巴肚来物件，拢对阿边挂一空啦，也可以这么做。啊，真的，得对六杠，啊，去判断。啊，就更多啊，像李阳明的姓西啊，哦，姓西搞李阳，哦，北港牛肉人人炒，对啊，对啊，哦，因的西搞，四兄弟啊，拢四个姊妹拢做着。